有同学在问，我在这里第二颗相片跟声音的这一个 slide bar 里面，为什么我的 sound effect 没有东西？第二个，如果我今天收集网络上，不管是我去购买，还是我客户给我的这些音效或者是音讯常用的我如何把它放在这里面，可以每一次都直接做选择，而不需要透过汇入的方式当作是素材使用。我希望它能够成为内建的内容，那该怎么办？方法很简单，从你的资源库里面下手，选到资源库，选到 Audio， 选到 Apple Loops， 后面如果是空的，请你以下的步骤一起操作，新增一个叫做 Apple 的资料夹，然后在这后面再新增 Final Cut Pro。Pro 的什么？上 Effect， 请你的路径要做到这个地方，从资源库进来，找到 Audio， 找到 Apple Loops， 你自己创建一个 Apple， 然后底下再做一个 Final Cut Pro Sound Effect。现在你只要将你要当作是常用音讯、常用音效的内容丢进来，你把它丢进来之后呢，回到你 Final Cut 里面来，你就可以看到里面的内容。现在你每一次关掉你的 Final Cut， 你再开启它，它都会一直维持在那个地方，它就等同于是内建的内容，你就可以把它当作是素材，往下堆叠，就会有东西。那当然，在你的 library 里面，它就等同于是汇入的内容，只是怎么样？它是内建的音效效果。这样就解决了你购买了一些外挂，尤其各位常剪片子，譬如说你剪综艺节目，那时常很多那种音效啊、音讯啊、打脸啊、爆炸啊、鼓掌、罐头音乐的那些东西，就可以将它放在这个位置。未来你就省去了每一次要汇入的那个困扰。